39度的高温天，吹空调容易感冒，要不要一起过来搬玉米？那些和我一样孤独忘我人，今夜你没有去何方？玉米脱粒之后一定要晒干，晒干才有利于长期保存。这一片到时候我们留着喂鸡，这2片就留着钓鱼打窝了啊！到时候我们去干草鱼，兄弟们。这个是我们家大堂前天卖走了17000斤草鱼，今天投食，还有这么多鱼起来吃，黑压压的一片，看着真的是喜人啊！我们预计里面还有1万条草鱼，大概有26000斤。卖鱼之前我们一天是20包饲料，卖鱼之后还是喂20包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里面还有3尾尾鲫鱼，现在有4两重，大概有12000斤。我们投食量没有减少，就是想把这个鲫鱼养到半斤以上的规格。养到半斤以上规格，我们就要尽早把这个鲫鱼卖掉，因为这个鲫鱼和其他鱼不一样。10月份之前你可能卖10块钱斤，但是过了10月份之后，只能卖个7、8块。一斤鲫鱼隔2、3块钱的差价，咱们这个塘要是出个2万斤鲫鱼，那一个塘都隔5、6万。所以说这个鲫鱼啊，我们一定要抢先上市，这样才能赚到钱。这个是我们家小鱼塘，记得年初的时候放了15000条鲫鱼，我们原计划是专养鲫鱼的，后来有一家要卖花鲢，我们就买了7、8台这种花鲢回来。现在问题就是花鲢放太多了，花鲢在水面上面，鲫鱼就不敢起来吃食，所以我们投食的时候一条鲫鱼都看不到。现在有多大心里也没数，这花鲢养多了还是坏事啊！有人要的话，我就把这花鲢卖掉，它太影响鲫鱼了。现在估计有4斤左右，这花鲢长速特别快，严重影响鲫鱼的生长啊。我们家2个大鱼塘，2个小鱼塘。刚刚看那个小鱼塘是养了成鱼鲫鱼，这个是养的鲫鱼苗啊。记得4月份的时候，我们是水花一丁点芝麻大那么大买回来的，现在养到了1斤70、80个头，成鲫鱼鲫鱼在抢食。我们最后卖鱼那一网还没拉到鱼，这种鲫鱼它会钻泥巴了，变聪明。现在看的话还是有挺多的啊。目前就是为了这种破口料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么大，这样鲫鱼就能吃进去。每天是喂80斤，但是觉得这么多鱼吃80斤够不够？此来一打下去，这个鲫鱼跳起来吃，看着真的是喜人呐。咱们这个鲫鱼塘不但鱼养得好，这螺丝养的也不赖，这管上面全部都是的啊，这可以捞回去吃。这就是一个排水管，管上面吸附了很多螺丝，你看2下就捞这么多，还挺大的啊。今天的新玉米都出来了，这个旧玉米还没吃完，时间放长之后都生虫了，赶快把这一点吃掉，吃了给鸡换新玉米吃。小鸡快进笼！搞半天外面还有个小鸡没进笼，咱们把它赶进来。每天从那边进，你忘记了吗？小鸡一定要看紧，不看紧就被黄鼠狼吃掉了。现在天热，咱们搞点水放笼子里面，晚上鸡可以喝啊。2个月的时间，这批鸡长到了2斤重，估计到元旦时候就可以下蛋给我们吃了啊！把它关进笼，还是放心多了。盖上门板，愉快一天就这么结束了啊！感谢各位观看。